来，所有工作人员就位了。啊，就找你呢啊！哦，我知道。好吃啊！1、2、3，2、2、2、3。1、2、3、3、4。Hello。对，1、2、3、4，好了。你们又到这边来了。摄像，摄像就位，你们机位就位，机位。待5天。喂 ，Hello， 1、2、3。喂，你好。喂。就像朋友的这边就好，寒暖我分，别再放低烧。你这个真有。你平时哪里说？开车不能开车。
宣导干节目。哎，好，像之前一样。喂，放手剩下的果实。喂，Hello， 1、2、3，现在没有了。我在这儿是吗？这个直播的现场，我的妈，你不能在这儿，太响了。来，给我一个，隔一个我，隔一个我不喊了，我这我不喊。你要喊我揍死你啊！不喊，不喊。再用我喉咙，你听听看我的喉咙。妈呀，你这个放这儿，你不能挪个地方，能不能稍微挪个地方？别那么大声，你大声。行，我不喊。你要再喊怎么办？只要我怎么随便喊吧，除非大哥送礼物了。大哥送礼物也不能了。行，大哥送礼物我也不喊，我一喊你们就没心态了。也对。不让我喊，太响了，可以。不是响，是一喊就没心态了。太响了，你是，你知道吗？你可以喊，但是太响了不行。太响了，你知道吗？啊，你看我张总这样，好吃不好吃啊？好几天没看见我直播了，哎呀妈呀，我天天都在直播呀！哎呀妈，这还差不多。宣导你不是都差不多，不是都差不多。等一会儿啊。来，哥姐们帮我点点赞，上人怎么就掉人了呢？啊，咋就掉人了？那就给你们把这个情歌的这个镜头放大。看我干什么？眨眼。下去。不行。欢迎我未来可期。今晚不卖货。今天晚上不卖货呀。